于台中西屯的法鼓山宝云别院，素有都会中桃花源的美名。在法鼓山推动自然环保的理念下，无论在水塘边、花圃中、绿荫下，都拥有丰富的生态资源。园中植物的种类很多，更经常吸引不同的鸟类在这里栖息。故事要从2012年的夏天说起。8月的苏拉台风将一个斑纹鸟的家从数公尺高的香枫树上扫落。经过了一夜狂风骤雨，在雨过天晴后，出现了一次生命的奇迹。天就是台风天嘛，然后我就是从那边开始巡视过来，走近看，然后发现是一个很漂亮的鸟巢，然后它长得像花瓶一样，然后我有往里面看哦，然后也有摇一摇，听声音没有，然后我就想说我要去别的地方巡视，我就赶快把它带到活动中心那边。其实开始的时候啊，宽大他们这几只鸟叫大吉祥这几只鸟，它从树上掉下来，因为鸟巢里面就没有妈妈嘛，是不是？那我们看到它开始我们看到它们是这几只鸟的嘴巴是张开来的，要吃东西的。那我们就正好我们的深大的学生来到这里来实习，我们就说啊，那你们照顾吧。那个时候我们也没有什么保温箱啊，我们就用电灯来照顾他们。我们从那个时候也不知道他会说话，纯粹只是一个心，就是说，要把这只鸟照顾好，然后呢，照顾好以后就放飞。在义工与法师们用心的爱护下，斑纹鸟们平安长大。然而有一天，长超法师却发现一个不可思议的现象：一句句清亮的阿弥陀佛，居然从一只名叫宽大的斑纹鸟口中念出。那宽大就飞到我的肩膀上，然后那时候也不以为意啊，然后宽大它就会在林子上这样走来走去啊。后来它就停在我的肩膀旁边的时候，就听到很聒噪的声音，就是鸟很像在讲话那个声音，就一直讲话，一直讲话，一直讲话。我就仔细一听，就发现，它在那个嘈杂的声音当中有夹杂阿弥陀佛。那我就想说，我大概想太多了，然后我就仔细听，然后听，就发现，对，他真的在讲阿弥陀佛。然后那时候刚开始是不是很清楚，咬字都不是很清楚。后来我就很高兴啊，就跟常辩法师讲，我就说他会念阿弥陀佛，可是大家都就觉得怎么可能啊？活泼淘气的宽大，每天听到的都是法师和义工们用阿弥陀佛为他祝福。在这样环境与佛法的熏习下，他也念起了阿弥陀佛为人祝福。鸟和人之间竟然产生了有声的交流。如此触动心弦的故事，让许多来到宝云别院的人，除了惊喜，还有更深的感动。民众相信，宽大是来现身说法的，同时也为激励自己学习佛法有更大的信心。第一次听闻宽大念佛的声音，在场的人莫不为他清晰的发音感到惊喜万分。只要仔细听，会发现宽大念佛的声音有着明显的抑扬顿挫，有时也会用不同的节拍和音调念佛。而宽大会清楚接续的念佛这件故事，传到了野鸟学会的达人耳中，他们也纷纷表示感到不可思议。可是就我们的理解范围呢，它就是也不是说不会，就是几乎不会模仿其他的声音，他们都是只发自己的声音。那这只宽大，我觉得很不可思议，而且它发音那个音准非常的高，我也不晓得到底是为什么。平常的斑纹鸟大概都是很细柔的声音，那很少会学别的鸟叫。那会大概常常听到法师念阿弥陀佛，他会学这样，实在很神奇，这很难解释它的发声结构跟人的发声结构差很多，但是居然能学成这个样子，
真的太奇怪了。不过，从记录宽大的生活影片中，其实可以发现，宽大每天时时刻刻都在把握机会念佛，就像一个牙牙学语的小婴儿。从每个人慈悲的回应与智慧的引导中，宽大努力超越自身的极限，透过勤勉不断的发声练习，创造了一个令人赞叹的奇迹。现在宽大除了和另外2只斑纹鸟宽吉、宽祥一起在宝云别院中自在的翱翔，偶尔也会跟随法师的脚步参与活动，一同念佛共修。共修中，宽大的念佛声每每总会撼动在场的信众。宽大的故事告诉我们，众生皆有佛性，我们应该要更爱护动物，珍惜生命。就是说很有那个善根啊，很有善根。对。但是呢，他会念佛，我们在经典里面都在讲，那是他有种过这个种子，而且根还蛮深的，再加上这个环境，所以呢，他自然而然的他就念阿弥陀佛了。宽大会念佛，给我们非常大的一个惊喜，给我们更大的信心，就是要种善的种子。那善的种子要发芽啦，一定要在好的环境，要有善知识，那这样子才能够把这个种子显现出来。